那台风走了，那场雨停了，我的心曾经思考着，大树都倒了，它们都裂了，那些紫罗兰都全掉光了，它们伤心了，幸运草跳了，他们是真的幸运的。莲花长大了，它是胖胖的，长长草在不断的疯狂点头着，小小花如何努力试过了，可它死了，可他死了。灾难来临了，百合很安全，那伤心和伤感已过去了，在夜晚里雏菊绽放了，那阳光开始闪耀了，向日葵闪亮，小草不做事，可向日葵从不在意它。它们的羽迹像小宠物似的，它没事了，植物担心了，担心第二次风暴了，大家希望这次安